结果会怎样呢？画面太刺激了。粉碎机是恐怖的吞噬巨兽，无论什么东西放到里面都会被无情摧毁。老外为了测试钻石的硬度，特意找来粉碎机。刚开始的时候，他先用其他物品做了测试，五彩斑斓的彩笔放进去，没到一分钟就被秒成渣渣，可怜的蜡烛也是被碾成粉末。然后老外往粉碎机里丢了一个圆形铁球，他很是调皮，在里面跳来跳去。老外一看这不行，于是用锤子将其敲开，这下铁球变铁皮，被无情秒杀。终于今天的主角钻石开始登场，不过这鸡蛋大的个头也太假了。当钻石被丢进粉碎机后，由于它的体型比较特殊，所以机器一时间也不知如何下口，只能一圈一圈地转动着，钻石开始嘲讽跳舞。然而没多久，机器突然抓住对方的失误，将其底部粉碎，受伤的钻石采取了防御措施，不过却仍旧没有挡住机器的威力，最后彻底变成了碎渣。